啊！你是沈文琪的女儿，你这个害人精！就是你害的我们的，就是他害的我们，这是丧尽天良！你爹休的程西群，害得我白发人送黑发人。我希望他早点被处死。对，早点被处死，为我们死民起偿命！一律算了，待公图出来，他们自然会明白的。还不快走！怎么样？没事。陆廷尉，核验的结果出来了，是公图出错，导致城西区坍塌。眼下城西的百姓一听说此事，便开始向朝廷施压，要求处死沈文琪。怎么可能？我爹爹的公图绝对不会有误，我们验证过的，我子父也验证过了。你别急，我去趟御史台。我也要去。你不哭，我就带你去。周御史，城西区一案结果如何？秋后处斩。周御史先行，稍后里边商议。陆廷尉，我父亲的视线可有转圜，他绝对不会犯错的。你先回城院，等我消息。我听话。那我回去，等你消息。今日在街上，我发现一些流民。城西受灾严重，城内遍布流民，但这其中有蹊跷。他们衣衫褴褛，但鞋子却完好无损。按理来讲，鞋子比衣服更容易磨损，且他们从城西而来，洪水蔓延，鞋上竟连泥泞都没有。因为有人假扮流民，煽动舆论，试图对朝廷施压，让城西区一案尽快尘埃落定。陆廷尉心思缜密，佩服。那周御史又是靠什么说服皇上，没有立即处死沈文琪？你怎知是我说服的皇上呢？按目前情形，沈尚书的命应该拖不过今日，而此案你我是主审，皇上有旨不是找你，便是找我。给沈文琪投毒的那个人是一名衙役，他自称自己的家人是因为城西渠而遇难，所以心存报复。可是他们遗漏了一点，此毒甚是昂贵，岂是一个衙役能够买得起的？皇上自然也不允许有人在他的眼皮子底下将手伸到了御史台。周御史对皇上的喜恶拿捏的可真准呢。多谢夸奖。刚才我在御前看见了公图，与你我之前核验的那张不同。有人能够指挥得动肃宁伯，又在你我眼皮子底下调换公图，这人不简单啊。怕了？怕了，有意思的很。现在只想知道，陆廷尉是如何打算的？一，公图是如何被调包的？二，肃宁伯招供，他与背后之人有银钱往来。银钱往来？城西局坍塌为的不只是构陷沈尚书吧？愿与陆廷尉
通力合作。告辞。御史，我们现在该从何下手？我们不是已经有了方向吗？属下看您刚才没提。楚一啊，要学会人为自己所用，但是路还是要走自己的。娘子，您快点，廷尉说了，直接回城院。就一会儿。小妹，子夫，你这段时间干嘛去了？你阿紫担心死你了。我阿紫呢？找你去了，天天找你，今天还派人去找你呢，跟我说。是我让阿紫担心了。子夫，我爹爹要被处决了，说是公图有误，可我听说那公图是您亲自验证过的。对，我是看过了，确实准确无误。不过你别着急啊，我再去翻阅一下岳父留下来的草图，做一下对比。草图啊，这些都不是一蹴而就的，都是一轮一轮修改出来的。只要测量爹爹估算清楚。您看啊，是这2张吗？对，来收起来。露丝啊，既然你着急要走，那我就把这城西区的草图交予你。回去以后，你先认真看看，仔细琢磨琢磨，有什么建议你记下来，到时候给我来封信。鲁伯伯，哎，子夫，我有急事，我先走了。你帮我转告阿紫，明日我就来。哎，这么着急吗？哎。岳父的案子我差不多明了了，多谢周御史，往后还劳烦您多费心，只是希望秋审时能有个好结果吧。御史台职责所在，李督官不必太客气了。此事还要感谢周御史，听闻是您的鼎力举荐，下官才有幸能升任水部督官。李某何其荣幸，能入您的眼呐！你我出身寒门，本应在这盘根错节的豪门大族中相互扶持才对。明白。以后周御史有任何用得着在下的地方，李某绝无托辞。御史，李娘子来了。又来了。他常来。是。夫君，娘子，你怎么来了？我之前托周御史打听小妹的下落，今日又没寻到小妹，便来问一问周御史。你托周御史打听小妹的下落？是啊。哦，那日我巧遇李娘子，便闲聊了几句。啊，李娘子，实在不好意思，现在还暂未打听到你小妹的消息。哦，对，你父亲现在也有麻烦。父亲怎么了？我都告诉李督官了，让他告诉你吧。娘子别急，我们回去说吧，莫再打扰周御史了。哟，儿啊，你回来啦！娘，哈哈，阿强，哎呀，你说你这日日的哭丧着个脸，你夫君升任水部督官这么大的喜事你都不知道，就知道天天的往外跑，你是怎么为人父的？娘，岳父出事了，然然心里难受，你少说2句啊。他又出什么事啦？哎呦，儿啊，不会牵连你吧？啊，不会，你放心吧。哦，那就好，那就好。你先回去休息啊。记得邀请同僚来府上参加升迁宴啊。我知道了，母亲，走吧，走吧。然然，对不起啊，我母亲她独自一人抚养我长大，她眼里只有我一个人，她有些话说的不好听，你别想多了。
母亲心里只有你一人，也不代表就会失去该有的同理心。是，冉冉，他……李郎，我不想怪母亲，我也开心你能升职。只是现在，我一想到父亲要被问斩，我的心里实在是难受。岳父是秋后问斩，届时还有秋审呢。我们别放弃，一定能找到证据。况且我也跟你说了，小妹没事，她今日来过了，说明日再来看你。你这般状态，怎么见她呀？多谢夫君。此次升任主要的目的，是让我修建承袭渠。这差事看似光鲜，实则就是个烫手的山芋。修好了，皆大欢喜；修不好，后果难以想象。那可会出事情？放心吧，我会努力的。没准到时候圣心大悦，我跟皇上求求情，说不定岳父的案子能功过相抵，从轻发落呢。陆廷尉，陆廷尉，我家娘子呢？还没回来。没有啊。不会出什么事儿了吧？杨总，在这等吧。就怎么回事啊？许巍，娘子，又见面了。别过来！娘子害我害得好惨啊！你可知道这马车是谁的？不就是陆时宴吗？娘子以为我真怕了他呀？你别过来！如果陆时宴知道我迟迟未归，肯定会来找我的。那你让他来呀，只怕等陆时宴来的时候啊，我与娘子都快活够了。哭啊！快哭啊！难不成真吓傻了？陆时宴，你最好没骗我。世子，永安巷之前有闹事，街道大概堵了1个时辰。就在沈娘子回府的时候，世子，应该是出事了。我去叫人。来不及了。可我们不知道他在哪儿啊！回城院还有什么路？有个郊外小道。带路。走。哎呦，娘子别怕呀！娘子难道不明白我许巍的心意吗？去年我就去你家登门提亲了，那可是我许巍正儿八经的大娘子啊！只可惜让你这个不知好歹的老父亲给我扫地出门了。你是不是设计想诬陷我父亲？哎呀，都到这个时候，娘子还套我话呢。哎，来吧你！别滚！别滚！你再不滚，我就死你了！撤！
陆时夜，你坏我好事你！世子若是看上了他，可以直接跟我说便是，何必一而再的跟我作对？不是我与你作对，而是你再三触犯律法。你，这荒郊野外的，世子兼主仆二人，若是不幸身亡的话，那也只能算是意外。识时务的话，就把他给我留下来，我可以当做没有见过世子。无妨。不识抬举。你快起来呀！上了！我说你别哭了，再哭我们都要死了！许侍郎，哎，慢着！一会儿别拉我啊！莫非娘子想通了？是，我是想通了。许侍郎，不就是想要妾身吗？如此一而再再而三，又是何必呢？不日前，我还是尚书之女，我父亲在，尚能护我周全。可如今我父亲入狱，沈真无家可归，受路人唾骂，还再三被侍郎凌辱。怎么能叫凌辱呢？胡说！这世间虽大，可恍惚间，竟无小女子立足之地。既然这一切都是因我而起，那今天便由我来结束。沈娘子万万不可！不要！没了。徐渭，你可认罪？我认什么罪？是他自己要死的啊！大家都看见了，关我什么事儿？强奸者绞，强奸未遂迫人致死者斩。陆神，你听听，你堂堂一个廷尉，你说的那是什么话？你哪只眼睛看见我欲行不轨了？此女子在深山偶遇歹人，我许巍路见不平，出手相助，奈何她不堪凌辱自尽了呀！走走走！不是你疯了？我想到办法救我爹爹了。啊？无招。喂，沈娘子。千玺，我要喝水。
我真的死了。哎呀，活的。陆时宴，你骗我！来，把东西撤了。还有，把地上这个撤了。好你个陆时宴！娘子，这次是你做的不对，清溪也不帮你。嘿，清溪，我是有原因的。说说你的原因。你在树林提到梧州。哦，对，梧州。我回府路上去过李府，见到了子父，他说他在找爹爹之前的草图，我便突然想起，爹爹曾经把宫图给梧州的鲁斯伯伯让他检查。我相信，爹爹的宫图绝对不会有失误的。我们城上的宫图确实被人动了手脚。这么重要的物证被人动了手脚，所以如果找到鲁伯伯，拿到那份宫图，说不定能还我爹的清白。所以，今日你这般寻死，就是为了让许巍不再盯着你，你好去梧州找宫图。对啊，我到城垣这么久，第一次出门，坐的还是你的马车，居然能被他盯上，不如让他彻底死了这条心。你就不怕你和他的心一起死吗？那我自是知道陆廷尉是有10分的把握。不对啊，我是撞晕过去的，怎么会撞到树上呢？不要！你推我！你当时的距离和我的刀就那么一点点，我不推你，难道让你撞上去啊？那你也不用推那么重啊！一个人要是被抹了脖子，不应该这么重的倒地，应该软趴趴的倒地才对啊！娘子，沈真，就那么一瞬间，我能明白你的意思是你命大，你现在还能活生生躺在我面前是你的福气，你别那么多要求。也是，对陆廷尉也不能有太多要求。有劳了。今日去御史台，他是乔装，然后去了庄婆家，之后去了李府。李帝，鲁斯，住在梧州何处？我也不知道，这不打算去找吗？你老实待着，我会派人去梧州打探鲁斯的下落。多谢陆廷尉，太好。怎么了？脸疼。脸疼？当时在马车里，准备靠哭来通知你，但我不打脸，我哭不出来。你对自己和对别人都挺狠的，啊？是我错了，当时就应该准备点芥辣根。清溪，以后多备着点啊。这里就有啊。哎，怎么走了？沈真死了，真没想到，竟是这样烈的性子。能被许侍郎看上是他的福分，他竟然如此不知好歹。行了，提他干嘛呀？还未祝贺李大人升迁呢。多谢许侍郎提拔。哦，对了，这承袭曲你可得给我好好修啊！若是修不好的话，我给你铺的路啊，可就白费功夫了。下官定下全部精力，不负侍郎所托。只是，还有一事。但说无妨。沈真的善后之事，不知侍郎可否想过？毕竟那陆廷尉可是个不依不饶之人呐。那你有何建议啊？最近不是有很多女子失踪吗？哼。
李督官呐，你还真是与我心意相通啊！啊？连续失踪，正是啊，下官今日又被皇上责罚，这不只好把陆廷尉抬出来了。陆某最近还有些要事，恐怕此事也尤为重要啊。王氏女、温小娘、方氏幼女相继失踪。昨夜，陈氏女在回家之中遇歹徒袭击，意图行不轨之事，经极力反抗之后才侥幸逃脱。哦，还有沈尚书的幼女沈珍也在昨夜失踪。沈珍，谁报的案呢？有2个村民说是亲眼目睹。啊，目前还有什么线索？只有侥幸逃脱的陈氏女见过嫌犯。杨宗，先请画师到陈家，根据陈氏女的回忆，试着画出嫌犯的画像。是。我被奸淫掳掠了。你不是要坐实吗？许巍又帮了你一把。我说呀，你以后做任何决定之前，能不能过脑子？你一个小娘子，以后如何见人？反正我都死了，随便。只要能救出我爹爹便好。哦，对了，我阿紫知道我失踪，肯定很担心。廷尉能不能安排我跟我阿紫见面？你费尽心思让许巍认为你死了，若被他发现，你岂不是功亏一篑？能查出这个案子，我会找机会让你们见面的。世子，梧州传来消息，鲁斯被抄家了。抄家？怎么会呢？那我们快走吧。站住！我得先解决你失踪的案子。杨宗，载他。是。哎呀，梧州，我们已经布好人手，等找到鲁斯后，会保护好他的。你先回去歇着吧，有消息我会告诉你的。说吧。探子来报，昨夜许巍去了温香院，同去温香院的还有李帝。恭喜恭喜！啊，谢谢！恭喜李兄！好啊！恭喜夫君。坐吧，大家，坐吧。孙兄，咱们现在都该改口叫李督官了吧？对，恭喜李督官！谢谢。圣上对李某的恩宠，李某是诚惶诚恐啊。唯有竭尽效忠，才算是报得万亿。哎，李督官啊，您实在是过于自谦了。谁不知道我李兄的能力超群？哎，要我说啊，这水部督官的职位早就该非你莫属。哎，就是啊。依我看呐，将来这督官尚书一职也一定是我们李兄的啊。孙兄，来，我们一起喝酒。来，好，喝酒。请，来，李娘子，你也请放宽心思。这沈尚书以往对我等多有提携，他的能力我们大家是有目共睹的。要我说呀，此事定会有所转机。多谢刘侍郎。哎呀，就是可惜了这沈娘子，也不知是何等禽兽，竟如此残害女子。你在说什么？什么禽兽？你知道，你说呀，小妹怎么了？你倒是说呀！近日失踪事件频发，近日有人报案说，小妹也被人劫走了。为什么？冉冉，我其实是不想你难过。冉冉，我是……冉冉，照顾好娘子啊！事已至此呢，让我娘子回去休息吧。啊，咱们喝酒来。哎，喝。
身为我的娘子，你便是这般让我下不来台是吗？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我告诉你又怎么样？你不也就是更难过吗？你不是怕我难过，你是怕我不能去参加你的升迁宴罢了。最近1个月的失踪人口到现在都没有消息，任何一个。你觉得真儿他能活着回来是吗？真儿他只是失踪，你说他死了，那他现在尸首何处？哪个衙门在调查？可有什么线索？你都去问过吗？你不仅不问，你还对我隐瞒，你安的什么心呢？我安的什么心？先是岳父出事，再是小妹，我该做的、能做的我都做了，你还要我怎么样？我知道，我这一路都是受你父亲的提携啊！我李弟若不是娶了你，我就是地上的一滩烂泥，我就靠你们沈家。可是你们谁看到我这一路是怎么走过来的？我付出的你们谁看到了？是我们沈家让你受委屈了。冉冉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就是说，就今天啊，我升迁宴，我就希望你给我点笑脸，我就希望你能真心的为我祝福。可是你在这儿，你干什么呀？你爹，那是我的至亲啊。那我呢？啊，你把我当什么？是我让你失望了。大爷？谁呀？娘子，是大爷来了。大爷，您怎么来了？我正想您呢。怎么喝了这么多呀？今晚就留下来，别走了。去，给大爷倒杯热茶。是。慢点。1年半前，有个妇人搬进了小院，之后偶尔会有一个男人过去看她。虽然邻里并没有看清男人的模样，但马车都是同一辆，是李督管的。还有吗？李弟除了去过一次温香院和昨晚的小院外，其他一切如常。温香院？对，和许巍前后脚出来的。继续盯着。是。李娘子，廷尉监，听说我家小妹沈真出事了。不过也不用担心，目前只是报失踪，更何况村民们只是说此人像他，兴许是看错了。那现在可有消息了吗？此案现已交由我们廷尉府查办，有任何线索的话，我会派人通知李娘子的。多谢廷尉监。大人，廷尉监，御史大人想要提审肃宁伯夫妇，命我前来提人。周御史前几日不都审过了吗？怎么又要审呢？大人的心思，小人不敢妄议。廷尉监若有疑问，可以亲自去问呀。
不敢不敢。两位大人，我可否去看一下我姑父和姑母？可以啊。不知廷尉间可否方便？请随我来。姑母，冉冉，姑母对不起你们姊妹俩。姑母，我和真儿自幼丧母，是您像母亲一般陪伴我们长大。纵您有千般错，儿不能怨母。冉冉，我悔呀，冉冉，我是被苏宁伯给唬住了心智，我怕苏宁伯父辈受牵连，我怕我儿仕途，我悔呀，冉冉。所以就想把真儿送给许巍。我也只是想真儿能有人护着，我没有想到许巍他是一个禽兽，我没有想到啊，冉冉。其实苏宁伯一贯老实，虽最亲钱财，但是胆小，生意做得也踏实，他怎么会认识此等禽兽？接受许巍给苏宁伯的人是李帝。我夫君，他一个日日只知画图之人，怎么会认识许巍？那我便不知了。只是冉冉，这些人怕是一丘之貉，你还是要多长个心眼，别像姑母这般。冉冉，冉冉。姑父，我能做的也只有这些了。请用吧。有毒。廷尉监，若我说给你下毒，你信吗？若非他对我们姊妹做出如此恶毒之事，何必慌张至此？不做亏心事，何怕鬼敲门？接受许巍给苏宁伯的人是李帝。冉冉，我给你带了烟花楼的点心，你过来吃点吧。我昨天喝多了，是我太自私了，是我的错。我没有告诉你小妹的事情，真的就是怕你更难受。我知道，也是我不好。夫君不要怪我。怎么会呢？你有这份心就好了。你放心啊，我一定会想尽办法救出岳父的。还有小妹的事情，我今日就去刺史府问一下。不必了，我昨日已经去了廷尉府了，此案已经移交给了廷尉府。他们说小妹未必真的是失踪，被拐走的娘子也未必就是小妹。那好啊，太好了。然后，我又顺便去看了姑父和姑母。没想到姑父竟然跟许巍勾结，枉我父亲对他们这么好。许巍，就是那个杜之侍郎吗？就是他，夫君也认识他。哎呀，我一个督官怎么能攀得上一个侍郎呢？那姑父姑母在里面怎么样了？他们二人都被用了刑，一身的血。
廷尉府说还要继续审，但也不知道他们还想审出什么来。哎呀，他们真是罪大恶极。这岳父都已经这样了，他们还打小妹的主意，活该。就是啊，这样的人就该千刀万剐。来，喝茶。失踪？陆伯伯怎么会失踪了呢？原因尚未查明。陆廷尉，梧州的事不能再拖了，我们赶紧出发吧。世子，这不可，失踪案还未了结呢。人犯画像拿到了吗？若这嫌犯真长成这般醒目模样，只怕第一次作案便已落网。主要是那陈娘子受了太大的惊吓，描绘的时候就乱七八糟的，这画师根本就无从下手。属下还想着今天再去问一问，结果那陈府连门都不让我进，就说这嫌犯2个眼睛、1个鼻子、1个嘴巴。只要找到嫌犯，便能去梧州吗？那我来试试。你试什么呀？陈娘子受此刺激，怕是见了男子容易惊恐。若由我来当画师，说不定能让她卸下心防，回忆起更多的细节，定能帮你早日捉拿嫌犯。你？我自小习画，师从李默李夫子。画好了，陆廷尉觉得如何？不过世子，我们廷尉府没有女画师啊。你之前搜我身的时候，那名女衙役告诉我，陆廷尉认为男女各有所长，只要自愿并且通过考核，便可胜任。哦，对了，等等。灵儿姑娘，走开！你们都走开！我不知道，你们都走开，走开！我什么都不知道。世子，那陈娘子别再发了狂，再伤了她。喝口水吧。走开！我跟你有过同样的遭遇。在我生辰的前一日，我父亲被捕入狱，家宅被封。那本应该是个高兴的日子，可我却一夜之间什么都没了。耳中所闻，竟是生平从未闻过的恶言。就连我的至亲姑母，也将我送与恶人为妾。
好不容易逃离魔爪，却被凶神恶煞的恶人囚禁在院子当中。当时我心中所感，和你一样。这廷尉府竟然还有如此苦命之人。陆廷尉，不知陆廷尉给他伸张正义了没有？你要是公务繁忙，就由我刺史府代劳。廷尉已经给他伸张了正义，不必劳烦。哦，幸亏这位女子碰见了陆廷尉呀。明明被伤害的人是我，我却要装出一副没事人的样子。可我没有办法，我一定要救下我父亲。我要让那些害我之人都受到应有的惩罚。就算过程再艰难，我都一定要坚持下去。可是得到应有的惩罚，又有何用？灵儿，你并没有错，是非黑白自在心中。只要这里没有变，就什么都不会变。不要为他人而活着，要为自己，为自己喜欢做的事，还有一直担忧你的父母。我女儿如何呀？灵儿姑娘已经无碍。哎呦，多谢多谢。去查。哎呀，我听说娘子的身世如此之悲惨，不过陆廷尉已经帮你伸张正义了，姑娘莫怕。如果再遇到恶人，尽管找我刺史府。你们都听到了？啊，这不就隔了层门吗？陆廷尉，娘子，陆廷尉，我刺史府捉拿恶人，那是责无旁贷呀。陆廷尉，你的笔。哎呀，那我那么说，不就是为了让那陈小娘子放下心防吗？稍微说的是有那么一点点夸张啦。若我当时不在城院，我恐怕早就被那许巍给掳走了。是陆廷尉你救我，护我，先前是我不识好歹，误会了你。世子，到了。行了，笔你先拿着吧。陆廷尉，我真的错了。让杨宗送你先回城院。小气鬼！这个药方，敢问？我家行医多年，想编撰一本药集，买这些药都是用来试药性的。哦，原来如此。春儿，去拿药。就差最后一回了。把药给我。把药给你。周御史。御史台办案。周御史。这是什么？这不过是些寻常的药材。妾身可是违背了什么律法吗？素闻李娘子是京城第一配香高手，没想到是配毒。
御史台对嫌犯的待遇挺好啊，还可登堂入室，有杯热茶。我可没将李娘子当成嫌犯。方才周御史话里话外，不就是这个意思吗？我若不这般，那李娘子怎么会跟我来啊？周御史到底有什么事情？我毕竟是李府的主母，这般与周御史独处，怕是不好吧？你知道你是李府的主母，却要毒害亲夫，这便好了。周御史可是身居高位，执掌兰台，怎可如此胡言乱语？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啊！那周御史要么把我抓起来，要么我就不奉陪了。你知道李帝和许巍有所勾结，想通过素宁伯之手谋害自己的亲妹妹沈珍，但是你苦无证据，所以想亲自手刃了李帝，为自己的小妹报仇。可是李娘子，你只知其一，不知其二。你知道公图为何在素宁伯府吗？愿闻其详。素宁伯只是招供，他知道你父亲的公图存在金氏钱庄，他取出来是想救你的父亲。他才没这么好心。所以啊，这里面的事情还多着呢。你为什么要告诉我这些？我怕你大仇未报身先死。多余的话我不便多说。李娘子聪慧，自己知道该怎么做。告辞。哎，小娘子。小二，哎，爷，咱还老规矩。好嘞。上楼。小二，上酒。来了。去吧。好。他在里面。右安门，找。是是。这两边的屏柜为什么不靠墙呢？许侍郎今天来的够早的，给你准备点心。廷尉府拔，胆敢反抗，就地格杀！宋宝，小老板，干什么你们？是陆师爷，许侍郎，好久不见。您说您贵为皇后，要什么样的好料子没有啊？非让我从外面给你寻布料。谁说宫里都是好东西的？滥竽充数的可不少。以为我们久居深宫，不知道时下有什么好东西似的。还是阿紫好，嫁到镇国公府，日日想去哪儿就去哪儿，想怎么玩就怎么玩。您说什么呢？都母仪天下这么些年了，怎么还这般小孩子心性啊？这话要是让皇上听着了，心里还不定怎么想呢。哎呀，皇上日理万机的，
1个月还不定见上一回呢，他哪儿在意啊？长公主，皇后，有什么事吗？快说吧，长公主又不是外人。皇后，许侍郎又出事儿了。他又犯什么混事了？许侍郎被廷尉府给抓走了，又是强抢民女，听说这次事儿还有点大。呀，那我去廷尉问问发生了什么事。阿紫，虽说燕儿是掌管廷尉的，作为母亲，你不便参与。许巍日日做这些混事，我已经都厌烦了。该如何，便如何吧。可宁安伯也到了，在门外候着呢。不见，来，我们坐。以为我是皇后，便可以纵着他的儿子无法无天吗？请他回去吧。倒茶。宁安伯府就这么一个郎君，他现在也是急疯了。我记得许郎君幼年时也是很乖巧的，读书也好，哎呀，怕也是一时误入歧途了。阿紫没听说吗？是强抢民女，都不是头一回了。娄公公传我口谕，让廷尉府秉公执法。是。真是可惜了一个好苗子啊！来，喝茶。陆师爷，好了，娄公公来了。娄公公，娄公公，救我！娄公公，救我！娄公公。见过娄公公。世子不必拘礼，奴只是来替皇后向世子表个态。皇后虽怜惜亲族后辈，但绝不姑息养奸。听闻许侍郎竟做出此等害事后，痛心疾首，唯盼廷尉府严惩不贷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，不可能啊！娄公公，一定是弄错了。不可能，不可能不管我的，弄错了，娄公公。皇后的口谕，奴怎敢传错？许侍郎既做了错事，就该好好认罪受罚，别再做无谓的挣扎了。话已带到，奴就不打扰世子审讯了。娄公公慢走。你认还是不认？带上来。刚刚他说的，你也都听到了。怎么样？你是招还是不招啊？招！大人，我招，我全都招，我全都招！王八蛋，忘恩负义！就前几日，他国家要寻一些小女子送往梧州，都是他，大人，都是他让我干的，大人，都是他呀，都是他让我干的。这个许巍以为有了皇后做靠山，便可以为所欲为、只手遮天，殊不知皇后向来公正，又怎么会徇私呢？就凭这个许巍逼良为娼、诱拐女子的罪行，我觉得判他斩刑都算轻的了。身为皇后的亲侄，竟干出这种勾当，还有肃宁伯，到底是何人指使，冒着砍头的风险也要偷拿公土，还将沈真送给许巍？梧州鲁司被抄家了，下落不明。许巍抓来的女子，也是送往梧州。世子的意思是，这其中还有隐情。这梧州看起来不简单。陆廷尉，我错了，请喝茶。
那嫌犯抓着了吗？抓住了。谁？主谋许巍。许巍，又是那个许巍。如何判他？炸案。真的？那我岂不是自由了？我可以见我阿紫了，我们可以去梧州了。但是，不要在李府见面，可以在百香阁，而且不要跟你阿紫说我们这边得到的任何消息，包括去梧州，明白吗？为什么？你在担心什么？你的意思是，我子父介绍素宁伯和许巍认识，然后联合把我卖给许巍？他可是我子父啊！那还是你的亲姑母和姑父呢。人性有些时候就是这般险恶，不得不防。但我阿紫肯定不会。那我相信。但是，若是他知道这些事，他会如何？那我阿紫肯定伤心极了。你别哭啊！我说，别哭，别哭！哎呦，哎，你别哭啊！我求你了，沈真，我求你了！哎，沈真，你别哭了！你再哭我就晕过去了，好不好？你说真的？千真万确。真儿人呢？阿紫，真儿。阿紫，真儿，阿紫可担心死你了。阿紫，我很好。之前听廷尉说你被抓走了，有没有受伤啊？没有，我一直在廷尉的别院呢。你和陆廷尉？真儿，即便是为了父亲，也不可如此委身于人啊。阿紫，你说什么呢？我是真的差点被许巍抓走，陆廷尉2次从许巍手里把我救出，他让我留在别院。也是为了保护我。原来是这个样子，那阿紫得好好谢谢他。是阿紫没用，让你受委屈了。阿紫，你近来可好？还不是老样子，担心你和父亲。李府的人对你好吗？子夫对你好吗？都好，放心吧。阿紫新调了个香，你来看看。我听说子夫升了职，他应该对你更好了吧？失踪不见的人可是你，怎么老是盯着阿紫问呢？接下来有什么打算？我打算暂时留在别院。那若是陆廷尉去查案呢？那便随他去，他可以保护我的。廷尉府查案，你一个娘子跟着不太好吧？阿紫，这你就不知道了吧？廷尉府可是有女子当差的，只要有专长，便能发挥一己之力，便能协助办案。前段时间那个失踪案，嫌疑犯的画像就是我画的，廷尉府当晚就找到了人。我们真儿这么棒啊！那好，但是查案危险，你一定要注意安全。阿紫，你放心，真儿现在可聪明着呢。我们真儿真是长大了。也好，你就安心待在陆廷尉身边，这些事情就交给阿紫来面对。此去梧州，不知何时能再见到阿紫，希望阿紫能好好保护自己。哎，怎么了你们？你没哭？我为什么要哭？啊，我阿紫什么都不知道，而且，不管我子父对我做了什么，他平日里对阿紫还是挺好的，这样我就放心了。
哎，我们什么时候可以去梧州？我是说我和杨宗去梧州，没说带你去。陆廷尉，你怎么能食言呢？是你自己想多了。哎，世子，要不就带他一起去梧州吧？此行凶险，不是他能去的。有！行，这么看来，真得一辈子供着他了。这局陈输了。哎呀，这局痛快，燕儿，你的棋技有长进啊！多谢陛下夸奖。你怎么还是如此刻板呢？坐下，坐下，私下里不要拘礼。谢陛下。你母亲最近怎么样？母亲身体健康，多谢陛下关心。那就好。高公公，老奴在。去把梧州进贡的点心拿来。是。你母亲啊，自小便爱吃这些点心，你回去的时候带上些。哎呀，朕也许真的是老了，时常回忆起少时的情景，甚是怀念呐。陛下风华正茂，何有年老一说？是吗？真的。只怕在有些人眼里啊，朕早已经是朽朽老矣啊。许巍的事情你做得很好，如此蛀虫，死不足惜。是。这次你立了功，想要什么奖励啊？臣只是履行职责，谈不上立功。不过，臣确有一事，要请圣上应允。你说。臣想去趟梧州。哦。此前臣对呈上的宫图有些疑惑，在得知梧州鲁司处还有一份沈文琪的宫图，臣便派人去取，却迟迟没有回音。臣困惑已久，打算亲自去取。朕也听闻了梧州的一些消息，你去一趟也好，具体的事情自己斟酌。臣领命。世子，关于商贾魏县的身份文书已经全部备妥了，就是他的那个爱妾秦青，不知世子可有合适的人选？你去找一些合适的女官，整理名册画像，呈上来。是。哎，田伟杰，什么妾？什么妾啊？哎，你跟我说说嘛，说不定我能帮上什么忙。你别整天缠着我，就算帮我大忙了。哎，那你不说是吧？那我哭喽。反正我一哭呢，心疼的可是你家世子。是这样的，世子呢让我帮他找个妾室打掩护，就这么简单。沈娘子，我可以走了吧？你觉得我怎么样？沈娘子，您做过妾吗？您知道妾是什么样的吗？为了避人耳目，您和世子还要共处一室，您觉得您愿意吗？为了救爹爹，我愿意。我是说，我愿意学。